终于到家了啊，兄弟们！早上呀，8点多啊，8点多，不是8点多，7点多吧，我就陪媳妇儿啊，就往那个市里边那个第一人民医院往那儿赶啊。为啥呢？媳妇儿昨天晚上咳嗽的特别厉害呀，而且浑身无力，还出那虚汗啊，把那被子都搞湿透了，好几天了。所以说，今天早晨我就早早就陪她一起跑那个医院啊。结果到那儿又是挂号又是排队的，找医生看看，要陪人家打个吊水啊。反正在那儿待了2、3个小时吧，这会儿就回来了。现在已经是12点了，12点多了。哎呀，这到医院呢，就是不用说去花钱啊，而且这边的医院他妈这消费也是挺高的，兄弟们，大家都懂啊。这外地人多的地方，这医院一般消费都高啊，随随便便都是几百块的。哎呀，所以说去医院啊，哎呀，没事还真不想去那种地方啊，宁可往饭店多跑几次。媳妇儿一回到家，这会儿就躺下了啊。这不还给人家拿了药，看到没有啊？这些药，我去，这些药啊，加上在医院那些打吊水花的钱，总共花了就是好几百块啊，兄弟们。人家医生说看看情况咋样啊，不行的话就是明天继续去打吊水啊。看这啊，兄弟们，这睡着觉还渴呢。哎呀，时间太长了，知道吧？本来说医院说让做那个什么CT 啊什么乱七八糟的，但是我们做啊没做啊，因为这边医院人太多了，排队都排到下午了，今天不一定能轮得到呢，所以说到明天再说吧，明天看情况啊，明天不行的话就是提前就是在网上预约一下。哎呀，这下子一耽误我耽误今天又上不了班了，这一天又耽误了，我在家里总要给人家做饭啥的吧，多少得让人家吃点东西啊，不吃东西不行。我现在是弄的这个白菜啊，那儿还有鸡蛋啊，这里有这个生菜，一会儿给他弄点这个面条汤啊，家里有那个挂面啊，再荷包个鸡蛋啊。现在这特殊时期啊，这个放开了，就是到处都是这个小洋人啥的，本来就不想去医院那种地方的，人员太杂，人太多，是吧？但实在没办法，他这个时间太长了，咳嗽快半个多月了，兄弟们。哎，看着都替他难受。